他们说，伤痕是骑士的勋章。他们说，付出就会有收获。他们说，汗水会换来胜券在握。他们说，突破极限就能征服世界。别跟我说，伤痕是骑士的勋章。未必能超常发挥，未必能力挽狂澜，未必能一战成名。胜负未知。我依然拼尽全力。热爱用你说，我是热爱。